您好，我是昆仑刘石。今儿啊，咱们接着聊善不营这个话题。说实话，这善不营啊，它不好聊。有好朋友肯定就说了，不对吧？这善不营多些个江湖传闻呢，随便摘两个，那就是精彩的。关键就在这儿，我翻遍了《清史稿》《清史录》啊，对善不营啊也没提过几个字儿。再者说嘞，这善不营里很多的故事啊，那都是光绪中期以后的事儿。光绪中期以后啊，那会儿旗人们很多都自谋生路了，这善不营里的这些扑户们呢，也都出了营去撂私交了。您听见这个词儿了没有？撂私交，那反着说呢，那必然啊就是有官交，这私交啊肯定就是违法的。这满清朝廷啊，最注重的就是八旗武力。他认为啊，除了这个八旗兵和绿营兵之外，其他人啊就不应该掌握这个技击之术。所以说呀，您在家里舞枪弄棒，搁这朝廷讲啊，那叫违法。谁让咱们挑上这个话题了呢？咱们还就得啊，捡两个这个善不营的小故事啊，给您讲讲。还得讲啊，这个善不营最鼎盛时期，也就是大清国最鼎盛时期的善不营故事。这善不营啊，自成立以来，额设就是300人，其中呢有200名善扑者。哎，那那100人是干什么的呀？其中啊有50人是善鞭马者，还有50人呢是善弓力者。所以一聊起善不营来，有的学者，哎，还有这个很多这个江湖上会灌胶的老师傅，现在都是说呀，这善不营是满清的一支军队编制，并且呢是皇上身边的侍卫，各丁各的大内高手。可是我认为这事儿不贴谱。哎，我不否认啊，这个大内侍卫当中有个别侍卫是从善不营中捡拔出来的，但是要说这善不营的所有扑户全是侍卫啊，这也不对。因为这满清朝廷啊，对这个善不营扑户的捡拔体系和对这个大内侍卫的捡拔体系啊，那是完全的两回事儿。这善不营里挑扑户呢，注重的是功夫，所以把这个扑户的手艺水平啊放在第一位。可这侍卫就不一样了，捡拔侍卫最为关键的条件呀，那得是忠诚，得是效忠皇上。哎，就跟那电影里说的那个美国那个总统保镖似的，哎，戴着小眼镜，穿着黑衣服，关键时刻呀，得能用身体替这个主子挡子弹。哎，您别乐啊，这意思是一样的，对领袖绝对忠诚吗？要是从这点上来讲啊，咱们又得回到这个善不营的功能上了。这善不营啊，其实主要还是替皇上找脸长面子，给皇上做表演的一支队伍。您看啊，这善不营当中啊，除了这200名扑户之外啊，还有50名善弓力者。善弓力者是什么意思？这个善弓者啊，他不是拉弓射准的意思，说这个善弓力者是马不齐射都好，不是，他是能开硬弓。说这个开弓者呀，在这个演武场上一站，嘎吱吱吱吱，这几百弹的硬弓啊，就得能撑开，并且呀，得把它能撑圆了。不但如此，这一个人身上用腿、用手撑、用头顶，能拉开呀7-8张硬弓。这另外50个人呢，说的是善鞭马。善鞭马的意思啊，就是会马术。这大概呀、啊，就是您在电视里和这马戏团看见的差不离儿，什么马跳围栏呢、邓里藏身啊什么的。再加上这摔跤呢，您看了吗？表演性质为重，并且呢，这帮善不营啊，服务的对象呢就是皇上。和清代的很多军事组织一样，这善不营啊也是分左右翼。但是啊，您别忘了，这善不营它可是京旗，也就是说这300人啊都在北京，直省驻防的八旗里啊可没有善不营这种编制。它和很多这个八旗军事组织一样啊，它也分左右翼。可是这种左右翼呢，到了北京之后啊，就很有可能被改名字。因为大家都知道这北京城啊，它的建筑格局啊，它比较规整，四四方方，正东正北。这里边的缘由啊很简单，因为这北京城啊，它是套着紫禁城建设的。紫禁城外边的内城外城一道一道啊，都是规整的正东正北。人到了京师之后啊，方向感自然就变强了，因为那儿的房子基本上都是坐北朝南，这大街筒子呀也都是正南正北，正东正西的直趟子多。所以说呢，到了北京之后啊，这左右经常就被方向化了。您看这善不营也是左右翼就改成了东西两营。
东营设在隆福寺，西营啊就设在西寺。这营里呢，300人也分等级，他们分头二三等铺户，每年啊还得准备啊一定数量的预备役，淘汰一批老人啊，上来一批新人。哎，所以说呢，这每年啊腊月23的时候，就是给这些铺户啊定级的时候。这咱们汉族人都知道啊，腊月23呢祭灶，到了那天啊，这家家户户都得祭灶，家里边啊得做点好吃的，给这灶王龛上啊摆上草节、料豆、关东糖，让这个灶王爷呀上天言了好事，回宫啊还得降了吉祥。可是这帮铺户们啊可没时间干这个，他们都聚集在了紫禁城，等待着皇上和朝廷的考核。考什么呀？考级。也就是说呀，通过今天的技能考核，皇上要决定谁呀从三等铺户要晋升到二等，从二等晋升到头等，谁呢从预备役能减拔到善铺营当中。有人问了，这事儿它在哪儿举行啊？就在紫禁城天街后边的养心殿。哎，这一提这养心殿了呀，我就生气。为什么呢？因为这养心殿呀儿时去过，没少去，但是印象不太深了。可是近两年吧，再去故宫的时候，这养心殿就没开放过。您就说去年吧，我前前后后啊去了故宫11趟，一年当中啊，这养心殿呀没有一次是开放的。人家工作人员告诉我说大修呢，我也不知道他什么时候才能修。这件事儿咱们先放下不提，咱们接着说呀、这个铺户的考核。到这对天呢，大早晨，这个铺户们呢就在这个养心殿门口集合了。这养心殿的暖帘啊，那自然是撩起来的，因为皇上坐在殿里边啊得能看能瞧。虽然是冬景天啊，可这殿里啊可是不冷。为什么呢？因为这故宫里啊它天生有地暖，再者呢又生着炭火盆，皇上呢自然穿着龙袍，里边衬着紫貂裘，手里抱着手炉啊，这脚底下踩着暖炉。那两边呢必然是王公大臣，什么这个尚书房大臣呢，军机处大臣呢，再往下看呢，一拉六站着16个。这16个人是什么人啊？这16个人啊是善铺营当中的16教习，那都是在头等铺户里边挑出来的好样的。他们为什么站在前边？哎，这16个人往这一站呢，首先是震慑全场，再者呢护卫皇上。当然了，没人挑这会儿啊去刺王杀驾，但是万一有个摔晕了摔偏了的，慌慌腾腾冲撞了皇上，那也是有可能的。所以说这16名教头啊要站在这个养心殿的门口皇上的前边，稍微护着点拦着点。那有人就说了，这200多口子开摔的话，那这皇上一天别干别的了，这得摔到什么时候去？哎，时候啊长不了，头中午啊准完事儿。因为这善铺营考核呀按战场规矩走，什么按大小个公斤级呀不吝，什么3骄2胜啊不吝，按头二三等铺户抽签逐对厮杀，不分大小个公斤级，一交定胜负。摔得好的名次靠前的呀晋级，摔不好的名次靠后的降级或者出营。这到了最后啊还有挑战，哎，这功夫啊是最精彩的。您比如说吧，您是3等铺户，您觉得自己这一年来啊这功夫练得不灵，您可以啊挑战这头等铺户，您要是一跤把他摔躺下，您就是这头等。冬至摔这一天跤啊，是决定这帮善铺营的铺户们这一年当中荣辱的时刻。所以说呢，这铺户们啊摔起跤来那也是格外的使劲儿，并且这皇上要是看准谁好啊，还时不时的赏些个10两8两的。好家伙的嘞，这清酒红人面，财白动人心呢。见了银子呀，这帮小子就更使劲了，个顶个的拿出看家压箱底儿的本事摔。铺户们还给这天的活动起了个名字，叫做摔灶王对儿。有一本书呢叫《民社北平指南》，书中就有记载，每年12月23日清帝于内廷养心殿前观跤，名曰料灶。摔完这料灶没多久啊，转过年来到了正月初9，这帮子铺户们还得摔一回。这回摔给谁看呀？不光是皇上和文武公卿了，这回呀，蒙古王公和外藩使节也都来了。这场跤在哪儿摔呀？这回呀，不在宫里了，在中南海紫光阁的外头。有精通此道的，还可以下场啊，跟这帮铺户比划比划。
不过这下场比划的呀，这蒙古人居多，其他的贡使啊，人家也不好这个。由这个年前的腊月二十三摔灶王对这个料灶比着呀，给这场交也起了个名字，叫做客灶。当然了，这一年到头啊，不管是大小宴请，只要是皇上一高兴，就会把山坡营找来表演摔跤。皇上一高兴了呀，不是赐酒啊，就是给钱。所以说山坡营里的扑虎啊，为什么都指着摔跤吃啊？他们呀和八旗其他营里的兵丁不一样，赏钱太多了，所以说呢这各丁各啊过的都是小康之家。要说这一年到头单扑营的重头戏，还得说是到了秋景天，陪同皇上一同去热河木兰秋显。说是到了热河营里啊，给这个皇上以及蒙古王公、西藏活佛，乃至是后来的这个回部酋长们表演扑虎，实际上啊就是为了和这些外藩展示一下八旗的武力。负责展示军事实力的当然是护军营、骁骑营，那么轮到展示个人军事技能的时候，谁上？那自然就得是这个单扑营了。咱们在这个系列开篇的时候就交代过了，这单扑营练的功夫啊是杀人技。我个人认为啊，这中国武术在战场上最为实用的徒手杀人技，那就是摔跤。您其他功夫练得再好，打一拳踢一腿，他不一定啊就能要了对手的命。可是这摔跤不一样啊，找准了姿势，把这人要是往石头上扔，那我倒是觉得这个十摔九残呢。您想啊，把这活人扔在硬地上，那盖老一声要晕过去了，那可就好办了，取对手性命的这个成本啊就很低了。到了木兰秋显的时候啊，这可不是山坡营里啊这些扑虎自个儿跟自个儿摔了，您想那是哪儿啊？关外紧挨着这蒙古诸部的驻地，那是什么地方？那是摔跤的窝子呀。话又说回来了，最初这八旗的摔跤是跟谁学的呀？是跟人家蒙古人学的呀。所以说呢，那儿的摔跤好手啊也是不服不忿。这蒙古王公呢每年啊也会带着自个儿摔跤的好手那群子巴特们上这儿啊跟这帮八旗的扑虎们过过招。这康熙初年以前啊没有成立单扑营之前，这帮八旗的摔跤手啊还真不行。可是现在不一样了，自打成立了单扑营之后，这八旗的摔跤水平啊蹭蹭的见长。什么原因呢？您听听咱们上一篇啊我给您交代过了，咱们呀在这儿就不多啰嗦。哎，可是啊这说书啊就得把前后都得铺垫清楚喽。本来这期啊我是想给您讲讲这单扑营里啊两个小故事的，得了，今儿天不早啊，明儿再说吧。这精彩回目就在明天，到了明天啊咱们要说说这神交闪的宝在金殿之上要摔躺下这俄国大力士。 Thank you.